你好，这里是 Chinese for Us 2021 New HSK 1 Vocabulary， 我是莉莉老师。今天我们要学习一组 HSK 3.0 里的新生词 New HSK 1 Vocabulary Part 2。夜，夜，第十课在第几页？第十课在第几页？今天的作业是13页的第一题和第二题。今天的作业是13页的第一题和第二题。课本，课本，汉语课本，英语课本，汉语课本，英语课本，课本上有我的名字，课本上有我的名字。我们今天学习法语课本第五页。我们今天学习法语课本第五页。课文，课文，篇，篇。一篇课文，一篇课文。这篇课文里有几个字我不认识？这篇课文里有几个字我不认识？17课的课文特别难。17课的课文特别难。放学，放学。爷爷来学校接我放学。爷爷来学校接我放学。我们下午5点放学。我们下午5点放学。教学楼，教学楼，教学楼在篮球场的右边。教学楼在篮球场的右边。我在新教学楼上汉语课，在旧教学楼上法语课。我在新教学楼上汉语课，在旧教学楼上法语课。食堂，食堂，一食堂。二食堂，一食堂，二食堂。食堂里的菜又便宜又好吃。食堂里的菜又便宜又好吃。我不喜欢叫外卖。我每天在公司食堂吃午饭。我不喜欢叫外卖。我每天在公司食堂吃午饭。图书馆，图书馆。图书馆有这本课本吗？
图书馆有这本课本吗？从图书馆出来，往右走100米，就是教学楼。从图书馆出来，往右走100米，就是教学楼。学院，学院，外语学院，外语学院，医学院，医学院，知识，知识。我学汉语5年了，有了一些汉语知识。我学汉语5年了，有了一些汉语知识。他的英语知识不错。他的英语知识不错。电影院，电影院，一家电影院，一家电影院，电影院离这里不远，我们可以走路去。电影院离这里不远，我们可以走路去。商场，商店，商场，商店。这里有一家大商场，还有很多小商店。这里有一家大商场，还有很多小商店。干净，干净，非常干净，不干净，干干净净，干干净净。你家厨房又大又干净，你家厨房又大又干净。洗手间，卫生间，厕所，洗手间，卫生间，厕所，上洗手间，上卫生间，上厕所，去洗手间，去卫生间，去厕所。我能用一下洗手间吗？我能用一下卫生间吗？我能用一下厕所吗？别的，别的。我喜欢打篮球，不喜欢别的运动。我喜欢打篮球，不喜欢别的运动。这本课本不好，我再看看别的。这本课本不好，我再看看别的。钱包，钱包，
能帮我找一下我的钱包吗？能帮我找一下我的钱包吗？这个黑色的钱包是我的。这个黑色的钱包是我的。So that's all for this lesson. Don't forget to sign up on our website to get more learning materials. And please subscribe, like, comment, and share. Thanks a lot, and I'll see you next time. 谢谢，再见。